新米科技，今天我们拆手机。大家看到我们桌子上现在摆的这12台手机了吗？全部都是我们做过跌落测试的手机啊。小米14系列、小米15系列、红米 K70 系列、红米 K80 系列，以及华为 Mate 60系列和华为 Mate 70系列啊。之前有很多观众问我们，你们摔完的手机都去哪儿了呢？我们摔完的手机全部都在这里啊，都没有维修和出售啊，全都在我们墙上挂着呢。正好我们也有一段时间没有给大家拆手机了，今天呢，我们就给大家做一期拆解。但是如果同时拆12台手机呢，那太乱了啊。所以我计划把这12台手机分为3期拆解视频。今天呢，我们先来拆华为 Mate 60和华为 Mate 70的对比啊，而小米咱们单独做一期，红米再单独做一期。OK， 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4台华为手机啊，其中这2台 Mate 60呢，是我们去年跌落测试摔的啊，而这2台 Mate 70是我们前几天刚刚摔的啊，正好一台 Mate 60 Pro， 一台 Mate 60 Pro 加，一台华为 Mate 70，一台华为 Mate 70 Pro 加。我们先来看一下这4台手机的情况啊，4台手机中呢，有3台的摄像头保护玻璃呢都是摔碎的啊。然后我们翻到正面可以看到 Mate 60 Pro 碎裂的比较狠啊，这2个点呢其实是我们买了一个压力机做的压力实验测试哈，就把它的屏幕直接给压碎了。这个 Pro 加呢是在我们的第2阶段啊，比较难的阶段摔碎的。Mate 70 Pro 是在1米的柏油路摔碎的 ，Mate 70 Pro 加是在1.5米的柏油路摔碎的啊。这4台手机中呢 ，Mate 60 Pro 加、Mate 70 Pro、Mate 70 Pro 加这3台手机所有功能全部都是完好的，一切正常，只是屏幕摔碎的。而 Mate 60 Pro 因为被我们压力机压了啊，不知道怎么样了啊。反正当时压之前呢是全部都是好的。行，那我们现在开始正式拆机吧。好，拿出我们的加热垫儿，好，戴上我的隔热手套。好的，我们把这4台手机全部都放上去啊。因为 Mate 60我们之前拆了一台 RS 啊，所以说呢它的后盖是拆不了的，它只能从屏幕拆啊。而今年的 Mate 70呢，又和 Mate 50一样啊，改为了3段式的设计啊，所以说呢，我觉得从后盖下手就行了。我们这个拆机片可以直接插进去。好，最后一片胶。OK， 好，屏幕成功与中框分离，断开排线。OK， 老规矩，从后盖入手。OK， 好，撕开了。因为这上面的摄像头凸起太高了啊，我这个加热垫加热不了。我的解胶剂在Mate 70上没用啊，Mate 70交换配方了呀。这个时候只能再请出我的另外一个拆解的工具了啊。嘿嘿嘿，我拿来了一个暖风机哈，这样的话呢就可以无视啊它是平的还是不平的啊，直接加热。暖风机启动，直接把这个后盖这样贴上来，我能感觉到很烫了已经。OK， 好的，这4台华为 Mate 系列呢，现在已经全部拆解完毕了啊。去年的 Mate 60呢是要先拆屏幕，而今年的 Mate 70呢就是正常的先拆后盖了。好，我们来对比一下啊。首先，因为拆的面不一样啊，所以说内部的构造呢也是完全不同的。华为 Mate 60系列呢是可以直接看到电池，然后它的前置摄像头；而 Mate 70系列呢，首先就是跟正常的手机一样了，它的后置的3摄模组，然后 NFC 线圈以及无线充电线圈。但是电池有点奇怪，这个结构我也是第一次见啊。你看，这并不是电池啊，也就是说这个无线充电线圈下面是整个机身的玄武架构。好，然后可以看到背面呢 Pro 加和 Pro 都是几乎一样的啊。然后无线线圈这里呢是有缓冲泡棉的包括这个扬声器这里呢都是有石墨导热贴纸的。然后如果你比如说像我们这次跌落测试呢是摄像头的单口摔碎了哈，那么就需要把后盖拆下来，然后这有5颗螺丝，把这5颗小螺丝给拧下来。更换的费用也不贵哈，149一个这个后盖。但是你假如说摔碎了，你手机被拆过机，那心里肯定会有点膈应啊，毕竟不是原装的那种状态了。背面呢复合纤维的啊，非常有韧性，所以说是摔不碎啊，强度据说也很高啊。这个 Pro 的要薄一点，你看 Pro 的非常软，我轻轻一用力就扁了。而2个 Pro 呢，可以看到拆掉屏幕之后呢，就是硕大的均热板了。要不是我之前拆过啊，我真的惊呆了哈，真的是普通的旗舰机里面最大面积的 VC 液冷均热板了啊。然后可以看到这个 Mate 60系列这个点胶点的也是非常多啊，你看到还有2圈胶啊，屏幕有1圈胶，然后这里边还有1层点胶，所以说这个拆解起来非常难。你可以看到这屏幕上这里全部都是各种各样的点胶的痕迹哈。然后 Pro 呢也点了一些胶哈，这个地方点了一些胶但是后盖嘛肯定是要比屏幕好拆一些的。虽然说这2台手机的正面和反面的结构不一样，但是它们整体都是3段式的结构哈，上面是主板，中间是电池，下面是小板。Mate 60 Pro 和 Mate 60 Pro 加在结构上呢是没有明显的区别的只有一些小细节不同。Pro 加的主摄要大一些，这个 Pro 的主摄要小一些，潜望长焦是一样的。
99%都是一样的。好，我们再来看一下 Mate 70 Pro 和 Mate 70 Pro 加。首先，它们的3摄配置呢是一模一样的，但是 Pro 加传感器全部都是 RYYB 的啊，没错 ，RYYB 又回来了啊。就是目前我这样看下来呢，没有看出 Pro 加和 Pro 之间的区别在哪里。好，先拆这个主板盖板，可以看到盖板上有一些卡扣的结构。OK。Mate 60 Pro 和 Pro 加的盖板呢是完全重叠的啊，一模一样的。好，我们现在下螺丝 ，NFC 的线圈给它撕开。好，Mate 70 Pro 和 Mate 70 Pro 加的盖板对比呢，几乎是一模一样的哈，100%完全重叠啊，这个两个盖板应该是可以混用的啊，可以看到一模一样。Mate 70系列的盖板呢是明显更加复杂一些，但是 Mate 60系列金属居多呀。但是这次盖板上呢是集成了 NFC 的线圈，上一代是没有任何集成的。当把4台手机的主板盖板都取下来之后呢，可以看到整个主板的概况了啊。Mate 60系列上的 Pro 和 Pro 加呢还是有一些区别的，但是到了 Mate 70系列上啊，我是几乎没有看出来有什么明显区别的。有一处区别呢，就是 Pro 加的扬声器可以看到是有一个导音的扬声器导音导到上面了，而 Pro 它是只有一个扬声器，这里是一个塑料的填充块把这一块给填上了。看到这个去年的 Pro 加也是这个扬声器导音导出来了，而 Pro 就是一样的。这个设计是传承下来了一脉相承我估计现在应该还有不少看视频的人正在用 Mate 60系列吧。OK， 好，这个盖板直接起飞了，轻轻的把主板拿出来，好，放到旁边。主板，我刚才掉下了一个小渣子看到这个地方摔断了我们跌落测试，因为可能撞击力太大了这个螺丝固定到这里是断了，不仅 Pro 断了这个 Pro 加这个地方也断了。好，先把这个无线充电线圈先拿下来。OK， 和 Pro 的一模一样，但是批次不一样好，两个大排线断开。潜望取下来，盖板取下来。OK， 拆到现在4台华为的主板是全部都给拆下来了。好，可以看到上面2个是 Mate 60的，下面2个是 Mate 70的这主板也非常的像但是 Mate 60系列有一个很明显的不同是这个区域，你看这个区域 Pro 加是分开的，但是 Pro 是一个整体而且还贴了导热通箔。然后3摄呢，这个 Pro 加的主摄也更大，这个 Pro 的主摄呢是要小一圈的但是它们的超广角和潜望长焦是一模一样的。好，然后 Mate 70这边呢，3摄的大小是一模一样的，但是传感器 Pro 加这边全部都是 RYYB 的。好，我们翻到背面呢，这个 Mate 60系列2个摄像头呢区别就非常明显了一眼就能看出来。但是 Pro 和 Pro 加这边呢，让我找不同我都找不出来不同。大家也可以看看这个 Pro 和 Pro 加有什么明显不同没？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下面就是709020了然后 Mate 60搭载的是70900S隔了1代呢中间，你能想象1年处理器升级了2代吗？太离谱了。这个屏蔽罩我们可以把这个屏蔽罩拿掉，就可以看到那个70920的真身了好，直接掀开这个导热硅脂呢是有一点浅蓝色的感觉，这盖板甚至都一模一样的。好，现在这2个 Mate 70上的导热硅脂呢是被我清理掉了可以看到它们的闪存是露出来了，然后闪存下面压的就是这次的70920的处理器了当然我就不给大家拆处理器了，这个适应上面印的是啥大家自己看反正就是一串序列号一样的东西。OK， 好，主板我们对比完毕之后呢，就要继续往下拆了好的。好，这个就是 Mate 60 Pro 和 Mate 60 Pro 加的上扬声器的大小对比可以说区别还是非常之大的这个音质差别估计也蛮大。OK， 那这个上面就全部拆空了这2台。那接下来 Pro 和 Pro 加的这个扬声器，左边是 Mate 60 Pro， 右边是 Mate 70 Pro。Mate 60 Pro 和 Mate 70 Pro 的这个扬声器几乎就是同一款优化库存管理供应链大师了。哎呀，直接给拆废了这个扬声器，这个下面全点胶了，可以看到直接就分体了然后有4块磁铁明显可以看到今年这个 Mate 70 Pro 加的这个扬声器呢是没有去年的这个 Mate 60 Pro 加的体积要大做了一些特别的调整这里导音口你看去年也有导音孔今年是异形的可以看到这个 Mate 70系列的电池竟然现在拆不下来，那电池我们最后再拆吧。那接下来我们来拆解4台手机的小板下螺丝。OK， 盖板是直接拿下来
也是塑料和金属相结合的形式。哇塞，这个通透信号线好紧啊！哎，这次这个直接拿下来了啊！好的，现在这个华为 Mate 60 Pro 的这个小版的组件全部都取下来了啊，卡槽和这个短焦的指纹识别，还有以及的底部麦克风，还有这个下的主扬声器哈，全部其实都是用排线连接在一块了哈。扬声器的排线，好，我们断开了，然后就小板啊也断开了。 甚至这个卡槽啊，它都有一个盖板，都是单独的哈，卡槽都可以断开，可以了，你看，就真的是一个孤零零的排线了啊。这个排线是和这个充电口是充电线在一块的哈，这个就是一体的了。如果你的充电口坏了呢，就需要把这整个排线是全部换掉的。然后，但是如果你卡槽坏了呢，那它就可以单独换这个模块哈，全部都是模块化的设计，这一共4个模块，加上一个盖板，你看，这就是底部就所有这些东西了。 应该是瑞声科技的9595。好，那拆到这儿呢，这台华为的 Mate 60 Pro 啊，就只剩下电池没有拆了。终于哈，来拆 Mate 70 Pro 的小版了。这个小版这次的明显是设计不一样的哈，它的盖板应该是一整个整体了。好，这个盖板明显是要比 Mate 60系列要窄一些的，然后盖板上是直接集成了主扬声器。这个主扬声器的体积呢，相较于 Mate 60系列呢是。 有一点点的下降哈，没那么大了。好，然后这个主副板连接排线就可以下来了。这个排线是看是 Type-C 的充电排线哈。好，然后这个就是屏幕排线在这里。这个震动马达呢，我去，这 Mate 70系列的震动马达竟然不升反降哈，不知道有没有加厚哈？如果加厚了那还好说。 哦，它这个卡槽是横置的哈，说白了还是因为这个整个架构设计的原因哈。我们把这个 Mate 60 Pro 的这个卡槽拿下来，可以看到啊，如果它还是竖着的话，可以看到它就戳到这个电池仓的位置了。为什么这次改到横的呢？我觉得可能还是因为它的电池体积做大了哈，电池容量做大了，所以说它就侵占了它这个小板的空间包括震动马达也一并都变小了。 这个 Mate 70系列的卡槽因为横了，所以短一些，但是它同样也宽了哈，更加就是压缩这个震动马达的空间了。我先把这个 Type-C 排线先拿下来哈。Pro 对比 Pro 加的小版完全一样啊，我觉得通用的。最后这个震动马达 ，OK， 好，是个小方块哈。好，拆到这儿我们是拆出来的一大桌子啊，4台手机，目前就只剩下这个电池了。 我们来看一下 Mate 60 Pro 和 Mate 60 Pro 加的这个电池信息是否完全一样啊？4900毫安时，19.15瓦时，一模一样的电池。就想要把 Mate 60系列电池拆掉呢，好像也确实只能拆这个背面了。这个没有易拉胶，它这个电池，谁家电池能没有易拉胶呢？这年头，哎呀，这个声音清脆啊！哈哈哈，好的。 OK， 那现在 Mate 60 Pro 它的所有东西我们全部都拆光了啊，只剩下一个金属中框了，慢慢的给它撕下来。好，线圈很小啊，很迷你啊，这个线圈。Mate 60对比 Mate 70的线圈啊，这个 Mate 70的线圈大了非常多哈。好，拆到这儿呢，这台 Mate 60 Pro 加是全部都拆空完了。 好 ，Mate 70系列呢，真的是我们主板和小板全部都拆完了，结果电池在屏幕这一面的电池，哎我天呐！好，那我们接下来拆屏幕，加热垫登场，把屏幕好放到这上面加热。这个 Mate 70 Pro 呢，屏幕啊，只这里碎了一点点哈，它的内屏全部都是一切正常的哈，全部都是完好的。好，我们拆机片先从底部轻轻的插进来，这个胶实在太粘了，这个胶，你看。 好，这是我拆过最完整的屏幕之一了。哎呀，哎，他妈这角怎么没了？这角呢？这个 Mate 70系列均值版也是非常大的一块啊，紧贴在这个屏幕后面的。可以看到哈，它没有屏下指纹，是因为屏下指纹，要不然你坐这地方，那这也太靠下了。你坐上面呢，只能上超声波或超薄指纹。超声波指纹，屏幕和电池中间呢是 VC 液冷均热板，然后还有一层石墨导热贴纸。我怀疑这块屏幕现在还是好的呢，我怀疑啊，只是怀疑。你看摄像头的热量呢，经过中框传到了背面的石墨导贴纸上，然后石墨导贴纸呢又给传到了 VC 均热板，最后传到了屏幕上，然后散发出去了。然后可以看到这个 Pro 的电池呢是5400毫安时，然后这个电池这里出现了一些褶皱啊，可能是因为我撞击的时候产生的啊，撞击的力道有点大啊。OK， 非常完整的石墨导贴纸。Mate 60的中框呢，它中间是有个洞，我一抵就把它的那个电池给抵出来了。结果它这个中间呢只有一个轮廓竟然没有个洞，
哎，这个电池就非常不好拆了啊。很简单啊，我现在要疯狂的往里边灌解胶剂，哎，大量灌解胶剂，让这个胶溶解。好的，慢慢的，轻轻的啊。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是 Pro 加的电池啊，然后额定容量是5600毫安时，典型容量是5700毫安时啊，21.72瓦时啊。电池放到旁边。好，那现在 Pro 加啊，只剩下一个框了啊。它用一个电池仓，相当于把电池包在里面了。我不知道为什么它要这样设计啊，这样对维修和更换电池非常的不友好啊。想换电池太难了，你换电池必须要拆屏幕，你这个排线还在主板上呢，你还得拆主板呢。我来看一下啊，Mate 70 Pro 的电池哈，额定容量5400毫安时哈，典型能量呢是5500毫安时，21.29瓦时。我来对比一下这 Pro 和 Pro 加的这个电池大小哈，它的容量呢是相差了200，体积呢是完全一样大的。也就是说，你可以整一块 Mate 70 Pro 加电池整到你的 Mate 70 Pro 里面啊，这样你的续航就变长了。我们再来对比一下这个 Mate 70和 Mate 60的电池哈，是5700毫安时，对比这个5000毫安时哈。大了整整700毫安时，瓦时大了1.2瓦时，3.91伏。哦，有个问题我发现了啊，华为的这个虽然说电池容量上升了哈，5700毫安时，但是实际上它的标称电压呢，从3.91伏降到了3.81伏，也就是说 Mate 70 Pro 加的电池电压呢，比 Mate 60 Pro 哈，它是降低了0.1伏的啊。所以说呢，这个0.1伏呢，就意味着其实它这个相同毫安时下，它的电池容量呢是要更少的。Mate 70的电池是大了一点点的啊，然后长和宽呢是一样的，高了一点，然后厚度呢也是一样的啊。后面呢，我会把这4块电池挂到我的小黄鱼上啊，感兴趣的可以去看一看啊。好，那我们把这个均热板看看能不能拆下来一个啊。好，这个内屏和这个第二代空灵玻璃我已经给它撕开了啊。好，解胶剂从这边滴进去，看看它这个胶能不能自己溶解这个胶。这个胶粘的太多了，这均热板几乎没有再重复利用的可能性了。这个 Mate 70 Pro 的均热板我给取下来了啊，真的面积非常巨大啊，但是超软，很薄很薄很软。因为很多均热板都是那种硬的，它这个均热板感觉像是个铜箔一样，轻轻一碰就变形了。但是这个颜色和去年的是不一样的哈，你看去年的是黄铜色，今年变成了红铜色哈，面积基本上是差不太多的哈。好的，那既然我们全部都拆完呢，我们先来给它量一下它的电池密度怎么样啊？看看 Mate 70相比于 Mate 60呢，电池密度提升了多少？好，我现在去找出我的游标卡尺啊，咱们直接现场测量三维。好，我们现在先量一下 Mate 60 Pro 它的这个电池的三维啊，好，70.41，好，长是79.43，厚度4.7啊。然后额定容量呢是19.15瓦时，然后我们的电池密度呢是按照额定容量来算的哈，就是小的那个值来计算的。好 ，OK， 我们电池密度测量已经出来了哈，因为它的体积，因为每个电池生产出来的时候有一些公差，所以它的体积跟我们上次测的稍微有一点区别哈。它的电池能量密度呢是729瓦时每升，在排行榜排在了第14名的位置哈，这个还可以，但是跟今年的比，主要是我们这个电池能量密度排行榜呢还有一大波新机，可以看到啊，我刚开始拆，后面我们会测越来越多的新电池哈，那些新电池呢能量密度是一个比一个高哈。好，接下来我们来测 Mate 60 Pro 加的电池，726瓦时每升哈，一样的啊，几乎是一样的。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测 Mate 70 Pro 的电池能量密度了，宽是70.62，好，长这边是81.21，好，厚度呢是4.56啊，它的额定能量呢是20.90瓦时，电池容量更大的 Pro 加的啊。OK， 宽度是70.7，长是81.3。厚度是4.57，额定能量瓦时是21.34瓦时。好，能量密度出来了啊！经过我们3维实际测量呢，是812瓦时每升。因为我们这一波新机还没拆哈，华为是我们这波新机中第一个拆的，所以说它的812瓦时每升呢，直接暂时哈在我们的电池能量密度排行排名第1。不过放心哈，后面还有一大波手机能量密度非常高的啊，它只是暂时的。说明今年华为的这个电池密度呢也是提升蛮明显的。OK， 好，那我们测完了电池啊，下一个呢，我想测一下它的振动马达，因为它的振动马达是一个全新的型号啊。好 ，Mate 60系列呢，它们都是9595哈，可以量一下子啊，9.5毫米应该是，果然你看9.5毫米，然后长和宽呢都是9.5毫米啊，这个厚，好3.6。好，那我们就有了它的长宽厚，我们就可以计算它这个振动马达的体积了哈。理论上呢，振动马达的体积越大，它的振感呢就越好。
好，我们算出来了，这个9595的它的体积呢是324.9立方毫米哈。OK， 那我们接下来再来测量一下这次新款的华为 Mate 70系列的震动马达啊，8.26、8.23，厚度呢是4.3毫米哈啊，也就是说变厚了哈，比那个厚了不少呢。好，我们再来测量 Pro 加的哈 ，Pro 加应该也是一样的哈，8.25、4.35哈，8.3。OK， 经过我们实际测量呢，我们发现呢，这个 Mate 70系列综合来看呢，它的体积呢是要比 Mate 60的9595小了一点，但是没有小太多啊。9595呢是325立方毫米，而这个8282呢是290立方毫米左右哈。虽然说 Mate 70系列的8282它体积小，但是实际上它要更厚一些哈，是吧？它用厚度来弥补面积的不足啊，整个占地面积哈，这么看呢是变少了很多。OK， 我们现在再来对比一下这4台手机的主板啊 ，Mate 60系列呢也都是双层主板啊，然后 Mate 70呢，也依旧是双层主板啊，这边是的，这边也是的。然后其次呢，还可以看出来哈，都是拥有可变光圈的镜头，但是今年的这个 Mate 70的这个，因为影像是提升了，所以说它的主摄的体积变大了非常多呀。然后除了主摄呢，这个超广角也变大了呀，大了一大坨呀。然后超广角呢，看着就一样了哈，应该是没有什么硬件上的变化的。上一代和这一代的摄像头排布也是完全不同了哈。这一代的摄像头是4颗摄像头哈，成一个矩阵在一块儿啊。去年的设计呢就是一个环，所以说它整个3个摄呢也是成一个环状来排布的。而今年的 Mate 70呢变成了一个小圆环，所以说它这个4颗摄像头呢也都在中心的区域。OK， 我们再来对比一下中框啊，这个是去年的 Mate 60系列的中框哈，中框呢全都是金属切削出来的，而今年呢依旧是这个金属 CNC 出来的啊，但是呢边框是有一些塑料注塑的哈。然后 Pro 加的中框呢也是一样的哈，全部都是 CNC 的，但是它的这个外边的这个亮面金属边框呢是钛合金的哈，确实也在我们的跌落测试中呢是表现更加的好。这个是去年 Mate 60 Pro 啊，我们跌落测试的时候呢摔到了这个角，可以看到这里变形了啊，有变形的痕迹。好，这个就是当时那块屏保玻璃啊，就是因为这里变形了，把屏幕直接给撞碎了啊，就是我们摔角摔碎的。而今年的 Mate 70 Pro 呢，我们也同样是摔角了，但是在我们摔角的环节呢却并没有摔碎哈，看到你看2个角摔的都非常的狠啊。来仔细看啊，今年的 Mate 70 Pro 的中框就没有变形了。可以说是充分吸取了去年 Mate 60 Pro 的那个中框的教训哈，这个中框确实是针对摔角是加强了一些。OK， 我们再来仔细对比一下 Pro 加和 Pro 啊，在我们的跌落测试中呢 ，Pro 的这个中框这个磨的比较狠哈，摔的角度是一模一样的，而 Pro 加的中框只磨了这一点点更耐摔。包括这个角也是非常直观，摔的角度一模一样的，这个 Pro 摔了这么大一块，然后 Pro 加就这一点点哈。当时在我们跌落测试的慢动作中啊，我发现就钛合金和我们的岩板摩擦出火星了，这个当时我在跌落测试的时候是看不到的，因为太快了，只有通过慢动作相机才能看到。也就是说，如果大家在日常生活中呢不小心是摔到了 Mate 70的角啊，那大概率是不会摔碎的啊，就不用那么担心，无论是什么材质，因为我们的岩板已经是最硬的材质了。OK， 朋友们，到这里，华为 Mate 60 Pro、Mate 60 Pro 加、Mate 70 Pro、Mate 70 Pro 加这4台华为手机，我们是全部都拆完了，可以看到是拆出了满满一桌呀。通过这次拆解，我们发现华为 Mate 70它的机身结构相较于去年的 Mate 60是做了非常大的改变啊，不再像是去年是中框和后盖一体的了，今年呢看起来像是后盖、屏幕和中框是这种三明治的结构，但实际当我拆开了之后，发现它的机身中框还是不一样的。它的这个电池的中框这里呢是反着设计的，也就是说呢，如果你从背面拆，那么你只能拆主板，不能拆屏幕；如果你从正面拆，那你就只能拆电池，拆不了主板。我是头一次见到这种设计。然后这样设计呢，我觉得首先机身呢是更加牢固的啊，其次呢是电池的3面都有基准机身被保护的更好，而且我们还通过拆解发现呢，华为 Mate 70系列这次它的底下的小板的区域给的空间是非常小啊，可能是为了给大电池让出更多的空间哈。所以说呢，它这个卡槽横置了，震动马达从9595改为了新的大家注意第一次出现的型号叫8282，然后是体积加厚了整体的震感呢和9595呢是差不了太多的，但是看起来是小那么一点点因为短焦指纹解锁呢它必须要占用一定的机身厚度这次70系列的小板区呢比60系列是更加靠下了如果还上短焦的话呢，那短焦基本上就快接近下边框了解锁体验呢会变得非常不好所以说呢他们干脆这一代直接取消了短焦换用侧边指纹识别当然这只是我的猜测所以说呢，可以看出华为 Mate 70系列这次为了上更大容量的电池呢，是做了非常多的改变也是牺牲了一些东西。
不过华为 Mate 70系列呢，依旧是和 Mate 60系列一样啊，它的屏幕后面呢，直接紧贴的就是一张面积非常巨大的 VC 液冷均热板啊。拆屏幕的时候呢，均热板就直接一起拆下来了啊。这个设计呢，是从 Mate 60系列上延续下来了。而且今年呢，经过我们实测呢，华为 Mate 70系列的续航呢，相比于60系列啊，基本上是质的提升啊。电池容量虽然说只大了一点点，但是续航好了非常多呀。除了电池容量的提升呢，还足以证明今年麒麟9020能效比的提升也是非常大的。行，那我们这期华为 Mate 60和 Mate 70系列的拆解横评到这里就结束了啊，非常感谢大家的观看啊。下一期我们来拆解小米14和小米15系列。好的，朋友们，那我们下期拆解视频再见，拜拜。